一说到赖特兄弟，大家脑子里冒出来的第一个词儿肯定是第一次飞行，对吧？但是今天我们要聊的可不只是重温历史那么简单，咱们要像侦探一样去破解一个特别有意思的谜题：为什么是两个修自行车的，而不是当时全世界最牛的科学家第一个解决了飞行的终极难题？这里面到底藏着什么秘密？咱们把时间拨回到19世纪末，你想象一下那个场面，那会儿啊，全世界都在为一件事疯狂，征服天空。那可是一场真正的全球竞赛，有钱的出钱，有脑的出脑，顶尖的科学家、工程师全都扑上去了。但结果呢？一次又一次的坠机，一次又一次的悲剧。那么问题来了，到底哪儿出错了？答案其实特别简单，甚至有点让人意外，就是几个字：他们在解决一个错误的问题。没错，就是这么回事儿。当时所有人的努力，可以说劲儿都使错地方了。你看啊，要想飞起来，当时公认有3个大问题要解决：升力就是怎么离开地面，动力就是怎么在天上待着，还有就是控制。那会儿啊，几乎所有人都一门心思地琢磨怎么造出更猛的发动机。他们的想法很简单粗暴，只要我的马力够大，不就能把这铁疙瘩硬生生推上天吗？但他们都忽略了最致命的一点，也是真正决定成败的关键：控制。好，就在所有人都钻进这个唯动力论的牛角尖时，我们的主角登场了。谁呢？威尔伯和奥维尔赖特兄弟。你猜他们是干嘛的？不是什么大学教授，也不是什么大工程师，人家是开自行车店的。你可能会觉得奇怪，修自行车的跟造飞机有什么关系？嘿，关系可大了。正是这个身份，让他们有了一个别人完全想不到的视角。这一下思路就完全不一样了。咱们看看这个对比。当时的主流专家们，他们想造的是什么？是一台像船一样天生就四平八稳的机器，然后用一个超大的发动机把它推上天。但莱特兄弟呢，他们天天跟自行车打交道，得出了一个惊人的结论：飞机这玩意天生就是不稳定的，就像自行车，你放那儿它肯定倒，对吧？所以关键根本不在于让机器自己变稳，而在于骑车的人，也就是飞行员，得学会有意识的、主动的去控制它，去找到那个平衡。你看，这段话就把他们思想的颠覆性说透了。别人想造的是一匹训练好的、特别温顺的马，你一上去，它自己就能跑得稳稳当当。但莱特兄弟呢，他们要造的是一匹充满力量的野马。他们相信，只要把控制这匹野马的缰绳交到飞行员手里，那他就能驾驭它去任何地方。这思路是不是完全反过来了？那这个控制的缰绳到底是什么呢？灵感啊，说来也巧，还真就来自他们的自行车店。据说有一天，威尔伯正跟顾客聊天，手里闲着没事，就在那儿扭一个装自行车内摊的长条纸盒。他这么一扭，突然灵光一闪，他发现纸盒的两端可以朝相反的方向扭曲。他马上想到，如果飞机的翅膀也能像这样，一侧向上翘，另一侧向下压，这不就跟鸟儿扭转翅膀来控制身体翻滚一个道理吗？这就是后来大名鼎鼎的机翼翘曲技术的最初想法。当然了，光有想法还远远不够。接下来他们就进入了一个特别艰难的阶段，充满了失败和自我怀疑。但恰恰是这个过程，才真正体现出他们到底有多了不起。他们的路可不是一帆风顺的。你看啊，这个时间线，1900年，他们造了第一架滑翔机，在基地后课测试，结果呢，勉强能飞，但升力比他们计算的差远了。好吧，没关系。第二年，1901年，他们造了个更大的，结果简直是一场灾难，性能比第一架还差，飞起来摇摇晃晃，非常危险。这个时候，维尔波甚至沮丧地说，人类可能50年内都飞不起来。但就在这种巨大的挫败感中，他们做了一个超级大胆的决定，书上写的那些数据全都不信了，我们自己来。于是他们回家叮叮当当自己造了一个简陋的风洞，开始从零开始系统的测试上百种不同的机翼形状，得出了第一份真正属于他们自己的准确的飞行数据。咱们来看这个表格，它特别直观地展示了他们的进步。你看，从1900年到1902年，
机翼的翼展越来越大，重量也在增加。但最关键的变化是1902年这架，它的机翼变得又长又窄。这个不是瞎改的，这完全是他们自己风洞实验得出的结果。这种形状的机翼可以用更小的阻力换来更大的升力，可以说他们是用自己亲手测出来的数据，直接推翻了当时所有的权威航空理论。最终在1902年的滑翔机上，他们终于集齐了所有关键部件，打造出了他们的终极杰作，也就是他们对人类飞行事业最核心的贡献——三轴控制系统。简单说，就是3套独立的控制系统。一个是前方的升降舵，控制飞机的抬头和低头，也就是俯仰；第二个就是我们刚才说的机翼翘曲，控制飞机的左右翻滚；第三个是可动的尾舵，控制飞机的左右转向，也就是偏仰。这3样东西合在一起，人类历史上第一次，飞行员才真正拥有了在3维空间里随心所欲驾驭飞机的能力。记住，这才是莱特兄弟真正的划时代的发明。好了，最难的控制问题解决了，整个拼图就剩下最后一块了——动力。但你可别以为这就简单了，他们马上面临一个新问题：市面上根本就买不到既轻便、动力又足够强的发动机。那怎么办？莱特兄弟的动手能力再次上线，找不到合适的发动机，没关系，他们就和自己店里的机械师查理·泰勒一起，用当时还很稀有的铝材自己动手造了一台。然后是螺旋桨，那会儿根本没人知道螺旋桨该怎么设计，于是他们又开始研究，最后得出一个天才般的结论：螺旋桨不就是一个竖着悬挂的机翼吗？就靠着这个思路，他们亲手设计雕刻出了效率高达80%多的螺旋桨，比当时任何人都厉害。好，一切准备就绪，时间来到1903年12月17日，那天北卡罗来纳州的小鹰镇海滩上有一个数字特别关键，27英里每小时。这不是他们飞机的速度，而是当天刺骨寒风的风速。他们就要迎着这样的狂风进行人类历史上第一次尝试。然后是另一个数字12，一个看起来小的不起眼的数字，但它代表的却是人类历史上最伟大的12秒。因为这就是他们第一次成功飞行的持续时间。我们看到的这张照片就是那个永恒的瞬间。奥威尔趴在飞机上，驾驶着飞行者1号摇摇晃晃地飞离了地面，韦尔伯在旁边跟着跑，见证着这一切。这短短的12秒，它根本不是他们旅程的开始，而是经历了无数次失败、无数次计算、无数次坚持之后，才终于抵达的辉煌顶点。你也可能会想，这么伟大的成就，全世界肯定都轰动了吧？报纸头条都得是他们吧？事实恰恰相反。接下来等着他们的是长达好几年的质疑和冷漠。在成功飞行后的好几年里，全世界主流媒体和科学界基本上没人信他们。你看看当时报纸的标题，先驱论坛报直接发问：是飞行家还是吹牛家？就这么不客气，就连他们家乡的报纸都觉得这事儿不值得报道。那些权威的科学杂志呢，更是直接把他们的成就当成笑话。但是外界的质疑根本没影响到兄弟俩，他们就回到俄亥俄州找了片牧场，继续默默地改进他们的飞机。咱们来看这张图，他们的进步有多惊人。1903年最长的一次飞行是59秒，到了1904年就能飞5分钟了，再到1905年，他们已经可以一口气在天上飞38分钟，绕着牧场飞好多圈。他们在用实际行动证明，这可不是一次侥幸的空中蹦跶，这是一项真正能用的技术。所以说啊，莱特兄弟留给后世的遗产其实挺复杂的。一方面，他们最终等来了平反。1908年，威尔伯去法国进行飞行表演，那场面简直是万人空巷，一下子就震惊了整个欧洲，所有的质疑声都消失了。但另一方面呢，为了保护自己的发明专利，他们陷入了常年的法律诉讼，这极大地消耗了他们的精力，也影响了他们的公众形象。不过，抛开所有这些争议不谈，他们送给全人类的那个最珍贵的礼物，也就是那套完整的3轴控制系统，直到今天仍然是每一架飞机能够安全飞行的根本原理。最后，我想分享一个有点讽刺的细节。
莱特兄弟当初曾经天真的以为他们的发明能终结战争。你想啊，飞机一出来，国家之间就没有什么天险可以防守了，那仗还怎么打呢？所以他们觉得这会带来世界和平。但后来的历史我们都知道了，现实给他们开了一个多么残酷的玩笑。所以他们的共识也给我们留下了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当我们释放出一项颠覆性的创新时，我们真的有能力去预见甚至去控制它未来可能带来的所有意想不到的后果吗？